在清朝，告御状被视为一条寻求公正的途径，但其中的风险却令人心惊胆战。乾隆皇帝对此态度鲜明，认为处理事情必须果断，而那些告状的人则有可能被视为奸徒，甚至要付出生命的代价。究竟是什么原因让乾隆下此狠手？是在捍卫皇权，还是在维护一个腐朽的体制？告状背后隐藏着怎样复杂的利益关系？乾隆35年，周尚钦来到景行县上任。这个浙江仁山人初来乍到，还装模作样地当起了清官。可没过几年，这位父母官就原形毕露，开始对百姓各种盘剥。到了乾隆43年8月，周尚钦更是变本加厉，打着购粮的幌子，大肆克扣农民的购粮款。本该给9300分的，他只给6000，剩下的全进了自己的腰包。百姓们苦不堪言，多次上门讨要说法，却都被衙役们粗暴赶走。眼看着粮食被糟蹋，钱财被克扣，百姓们心里憋着一股火，却又无处发泄。就在这时，他们想到了村里一位德高望重的秀才梁绿野。梁绿野在金柱村开了个私塾，教书育人，不分贫富。他为人正直，深受乡亲们爱戴。当乡亲们找到他，诉说周尚钦的恶行时，梁绿野心里也燃起了一团怒火。他深知告官的风险，可看着乡亲们可怜的模样，他咬咬牙，决定挺身而出。春节刚过，梁绿野就带着几位乡绅踏上了去正定府告状的路。他们精心准备了状纸，列举了周尚钦的种种罪行，而他们万万没想到，这竟成了一场噩梦的开始。正定知府方励经看到状纸，心里很不高兴。他觉得这些刁民太不懂规矩，居然敢状告父母官。于是他悄悄把消息透露给了周尚钦。周尚钦得知后，立马摆出一副无辜的样子，还给方知府送上了大礼。他还编造谎言，说梁绿野等人是想敛财闹事。方知府信以为真，给梁绿野等人扣上了邪嫌诏信，敛钱告官的帽子，还把事情上报给了道台官府。梁绿野等人心里憋屈，决定越级告状。他们又马不停蹄地赶往保定，找清河道和直隶省衙门告状。他们没有想到的是，清河道台沈明高早就收了周尚钦的好处。沈明高甚至跑到直隶按察史文禄那里，建议不要受理梁绿野等人的状子，还想出了先把这伙刁民抓起来的主意。眼看着告状之路步步维艰，梁绿野等人心急如焚。他们打听到正定住有钦差大臣，便组织了一场集体告状。而钦差大臣刘浩对此事并不关心，只是按照正定知府的意见处理，对梁绿野等人的诉求置之不理。眼看着告状无门，梁绿野陷入了困境。他走遍了所有能走的衙门，却处处碰壁。就在他几乎绝望的时候，一个想法在他脑海中闪现：进京告御状。这个想法一出现，梁绿野就再也按捺不住。他接受了乡亲们的委托，带着大家凑的几个盘缠，只身前往京城。其他人则回到景行，却不幸被官府抓捕，以敛钱告官、挟财滋事的罪名关进了大牢。梁绿野到了京城，却像个无头苍蝇一样四处碰壁。幸运的是，他遇到了一位同乡的老太监单公公。单公公告诉他，想要告御状，就得去皇宫叩阙见地。梁绿野听后，鼓起勇气，冒着生命危险去了皇宫喊冤。提督衙门的人看到梁绿野这个胆大包天的秀才，二话不说就把他抓了起来。在审讯中，梁绿野面不改色，慷慨陈词，把周尚钦的罪行一一列举。与此同时，从景行县逃出来的乡民梁二官也来到京城告状，结果同样被抓。他的供词与梁绿野的状诉完全一致，这引起了乾隆皇帝的注意。
乾隆觉得事情可能并不像直隶总督他们说的那样简单，于是决定彻查此案。乾隆皇帝先后8次下旨，2次派遣内阁大臣去查案，还让内阁和军机大臣一起审理。最后，他派出了一位重量级人物，刑部尚书福隆安。福隆安可不是一般人，他是乾隆的驸马爷，年纪轻轻就当上了兵部、工部尚书，还率军平定了金川叛乱。乾隆44年3月初9，福隆安接到圣旨，亲自前往正定审案。福隆安到了正定，把皇帝的旨意告诉了总督周元礼，可周元礼还是坚持己见，想要镇压梁绿野这些告状的刁民。福隆安为了查明真相，亲自审问了所有涉案人员和证人。审讯结果出来后，所有供词都与梁绿野的状词内容完全吻合，而周尚钦的供词却漏洞百出，疑点重重。最后，周尚钦的管家骆荣实实在在地供认了周尚钦贪污2款的详情和行贿的事实，真相大白，案情终于水落石出。福隆安火速返京，向乾隆汇报了案情。乾隆听后震怒不已，当即下了狠旨，景行知县周尚钦克扣2款，激起民变，处以绞刑，当众处决，以儆效尤。直隶总督周元礼因为不认真办案，还袒护劣员，被革职查办。不过念在他年迈且一直政绩不错的份上，从宽处理，赏了个3品衔，让他到隆兴寺管理庙公赎罪。其他涉案官员也都受到了不同程度的惩罚。工部侍郎刘浩被降职，而按察使文禄、清河道道台沈明高、正定府知府方励经等人则被革职为民，并被发配到新疆及军台效力以赎罪。就在景行百姓以为终于等到了公道的时候，一个令人震惊的消息传来：为民请命的梁绿野等人全部被处以极刑。乾隆皇帝下诏，以梁绿野等人的告状行为触犯了大清律为由，将他们全部处斩。梁绿野的四叔父梁进文被斩首时已经83岁高龄，而梁绿野本人也在年仅47岁时就义了。乾隆为什么要这样对待这些为民请命的义士呢？他在定案后发布的谕旨中说，这是因为1月之中聚众抗官之案竟有3起惊动朝野，他认为是自己过于爱养梨园，体恤备至，导致民众变得骄纵。在乾隆看来，大清朝对民众的恩惠是给良善平民的，如果有人胆敢纠众抗官，就必须严惩不贷。他还说狼有不除，家和不知，意思是坏人不除，好人就没法活。乾隆要求各地督府在今后遇到类似案件时，必须甄别官员是否违法贪污，并区别对待。同时，既要严惩那些恶意告状的奸徒，也不能放纵贪官。此外，他还强调，尽管事情的起因是官员，但对聚众闹事的刁民也不能减轻罪责。他还要求督府以景行案为鉴，使各级官员引以为戒。景行案揭示了清朝统治者的残酷本质。乾隆处置此案，既打击了贪官，又维护了皇权，可谓用心良苦。然而，梁绿野等人的义举虽然招致杀身之祸，却赢得了后人的敬仰。数百年过去，梁绿野冒死为民请命的侠胆义举，至今仍受到景行百姓的敬仰和称颂。这段历史成为了中国封建社会民告官案件中的一个典型，也成为了后人研究清代吏治的重要案例。